偶像剧经典接吻桥段，一次给你看过瘾。那过去吧。我跟你永远不要分开。偶像剧怎么才好看？老大演给你看。去，先生，我来了。哎，你慢跑有没有？快跑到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就要不一样，要黑人风格。到底老大会使出什么菊花呢？妹妹，我昨天发现一个大八卦哦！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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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我昨天呢，在东区竟然遇到了 Apple 哎！ Apple， 黑哥，黑哥！重点是我遇到他旁边还有一个男生，是谁？小香。难道是最近在国外棒棒糖当上副堂主的那个小香？上天上天！ Are you ready？谁的八卦啊？Apple。 哇 ，Apple 要自己解释一下。您说说。被看到了。没有啦，误会了，误会了。那是因为昨天我正好在出那个黑社会外景。哦。我也看过。等一下，在出外景的同时呢，就是探班。小香，真假的？探班。太窝囊了吧？小香是不是有企图啊？常常。因为他现在已经不用来黑社会了嘛，对。然后他就常常出现在我们摄影棚，就哎，你是怎么样？昨天是来探班，但不是探我的班，是探睫毛姐姐的班。又要把罪推到工作人员身上。闲晃，然后他就正好打给睫毛姐姐，睫毛姐姐就说他正在出外景，于是他就过来了。然后没想到正好我也在主持。不过要小心哦，你们两个走在一起被妹妹看到不大好。哦，很难解释的。不过副堂主小香真的还蛮疼妹妹的，也希望她主持功力可以就是更好。对哈，她现在有点串位的感觉是。你有生气的意思？我还好，因为我要去代班，到时候我在节目上算账。好的，今天要探讨一个问题是偶像剧呢为什么可以这么红？你们都拍过偶像剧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有。最近拍的怎么样？《黑糖群侠传》已经杀青了，耶！是有点心虚的喊叫吧？还要高八度？广受好评啊，对不对？收视率也是不错，不错。你也是有。常参与偶像剧吗？嗯，这是客串，黑糖有客串最后那个最后一场。对，因为重点来了，因为妹妹现在很多机会啊，会不只是在我们 STAR 体系下拍偶像剧，对，现在也有拍电影啊，然后也有别人征召的啊，我们去拍其他的一个戏剧。嗯，今天就算是黑社会之光了，是真的。最近要期待的一部片。MIT 要上演，欢迎今天来宾炎亚纶、鬼鬼还有小鬼。Are you ready？ 上声加尖叫！哦，这部戏是众所瞩目的，蛮多人一起演的，很多很多人掺杂在里面，还有你的，还有你的。不要多提他。我们老师是你的鼎鼎，因为他拍的时候我常去看，他们在拍的时候是蛮阴森的。哦，对啊，对，那里真的还蛮阴森的，很恐怖。对啊，回家不只是我们的剧情恐怖，那个场景真的还蛮恐怖。对，因为他们是在那个松山烟厂拍，然后去的时候上戏之前一定要做的一件事就是喷防蚊。拜拜，真的是拜拜吧。喷防蚊液也要喷一下，因为真的很多蚊子。你们这个听说是走比较悬疑的哦，对啊，跟时下的一个偶像剧是不一样，有点悬疑版的《名侦探柯南》的 feel。
就是饰演名侦探柯南，对，所以就类似那样子推理推理的感觉。那鬼鬼演的是什么？我演的是他演捣乱的，捣乱的，不用演了。壁雕，你演捣乱的话，那就不用演了。我是演就是捣乱之中，可是却是最真实的答案。听得懂我的意思吗？好深奥，好深奥哦。今天妹妹有问问题，先问好不好？来，妹妹先来。我想要问小鬼老师，听说啊，就是你在拍片现场有非常多的女艺人呢，会去探你的班。有谁？你没有看过谁吗？我可以讲吗？当然讲啊！讲，这边还保留的。哎，问他经纪人可以讲吗？可以讲，我讲喽。讲啊，没关系。陈金飞，来。来探班了。你说大白鲨？对啊，篮球火的女主角啊，周采芹。哦，师妹啊，直系师妹，她是我少在那边直系。黄色经纪人的直系的，还有以前一个歌手，丁文琪。哦，丁文琪好朋友。还有一些 model。哦。有没有一来就走秀拿的那个？走秀啊？为什么 model 的朋友？没有吧？哪有 model 的朋友啊？有，就是高高漂亮漂亮那种。我不知道那是什么朋友，反正就是我简称 model。哈。对。谁？同学吧。哦，同学。同学 model。同学啦。同学啊，哪一位啊？哪一位你哪知道？华冈校的同学，只是长得比较高，你就觉得人家是 model。因为我不知道有什么名称可以讲他，所以我讲他是 model。很多人去探班，探班这也没什么啊。其他人有去探班的，其他有哎，你知不知道他探班的才厉害？吴尊，谁？吴尊啊，什么很厉害的都。会不会直接穿梁祝的来？导演还不敢看，有没有穿两件古装进来？导演说：“哎，怕流氓。”我说：“老大，七月半虽然过了，哎，还是不要乱说比较好，不然老大你背了什么东西啊？我出来了。”哎，还有嘞，还有，哎，那探你班还有谁啊？就还有范范姐探班的。哦，范范姐比较厉害啊。有谁？范范姐比较厉害啊。范范姐还有王力宏，谁受得了？王力宏是被我拐去。因为好吃牛排，你知道吗？我认识，我知道一家牛排馆不错。他开他松山院长说，哎，这开的比较有气氛哦。气我都给拿着，我就拿着，然后我把饮料拿着，我就叫他去探班。所以他发自内心要关心你。对啊，就是范范姐的那个排场比较大一点。哇，那鬼鬼的部分，鬼鬼很寂寞啊，他没有朋友。哎，我怎么没看过你？有啊，你这样没有来，你的戏没有在。哦，好啊，你们都趁着我戏不在。我怎么知道？你是推他戏份少是不是？没有，没有，主角。他们很过分哦，他们都趁着我不在的时候，然后就记者媒体拍照，然后每次躲到发了杂志啊，香港的什么杂志，我说哎，他们在那边看，我说哎，你们在看什么？我们在看我们拍的杂志啊，我就看阿拉伯嘛，都没有我哎，每次都没有我哎，小鬼计较，哎计较，每次都没有我，每一次哎，如果我爱黑社会，每一次拍他们都没有你，OK 我 OK 啊。